找到漏水点给8000块钱，找不到1分钱没有。这是一条消防管道漏水，来了3波师傅没有找到漏水点，价钱从5000就涨到了8000。我想挑战一下。这个现场我们还是使用失踪气体法检测，就是往管道内注入失踪气体，气体会在管道的破损点泄露出来并飘出地面。我们只要用仪器在地面上搜索气体，就可以找到漏水点了。甲方给了我们2份图纸，一份电子版的，一份纸质版的。甲方说这个图纸仅供参考，不作为主要依据，因为图纸画的不准。哎，林工，你换手机了？对呀，最近我发现上转转买二手手机才更划算。我这台 Mate 60 Pro 只花了4000，比新机便宜了2000。我研究过了，转转官方验的数码产品都经过多轮检测，跟新机一样，质保1年。我最近又在他家买了个平板，性价比也是挺高的，大屏幕打游戏可爽了。买二手啊，上转转就对了。这么靠谱吗？我也要买一个。你去买去吧，这个图纸是不靠谱，看了也白看。前3波师傅估计就是跟着图纸跑偏了。我们还是根据自己的经验来判断管道走向吧。我们在小区里边溜了3圈，没有发现失踪气体信号，说明小区里边不漏。我们抱着试试的心态去小区外围转了一圈，竟然搜索到了失踪气体信号。搜索到信号了，说明附近有漏水点。我们在图纸上找一下，看看这边有没有管道。很遗憾，图纸上没有标注这条管道。我们只好进屋看一下哪里有消防管道。这边有间屋子，看看这里有没有消防管道。哎，这就是一个消防管道。消防管道在这儿，那门口有信号，说明管道是在门口进来的。那我们出去找一下，看看有没有入户阀门，是不是在阀门的附近有漏水点。我们在正对着门口处发现了一个井，我们打开看一下，是不是消防管道的入户阀门。结合器，这是一个地下消火栓，看见它了，说明有50%的几率屋内的消防管是从正门口进入的，还有50%的几率是这间屋子的消防管是就近穿墙入户。没有管道图纸找漏水点，那真是大海捞针呢。应该是有一根出来给他的，对不？一根是进去了，对吧？就是还是在这边。随后我们在附近打了2个眼，对比一下失踪气体的浓度。这浓度不高啊？台下的浓度不高，那漏点会不会在台上面呢？我又在台上面打了几个眼。哎，声音没开。开。不对，这个数值不对，一天漏5吨水，这个数值太小了，这里不是真正的漏水点，还得继续找。我怀疑空调外机这有一个3通，因为屋里的消防力管就在空调外机的这个位置，所以先重点排查这一片的失踪气体浓度。三哥，你把这一片都闻闻。报表了，这里的失踪气体浓度比其他的地方都要高。那我们现在在这里打几个眼，检测一下这里的浓度，希望这是漏水点吧。我们已经折腾1上午了。气体的浓度已经1万多了，还在持续的往上涨，这就是漏水点了，应该跑不掉了。这是我们四川的学员想用德国进口听漏仪听一下漏点是什么声音。这是我们山东的学员想用韩国听漏仪听一下漏水点是什么声音。好了，都听完了，漏水点标记一下，视频为证，这圈不是我画的，挖错了别找我。甲方开挖是漏水点给钱，不是漏水点赔钱。好，现在管道挖开了，这个管道破损点不像一天漏5吨水的呀。甲方没跟我说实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猜错了啊，挖开的地方它没有3通，消防管道它就应该是从正门口入的户，它没有穿墙入户啊。不过没关系，漏水点咱定准了，我很满意。前几波师傅没有找到漏水点，是因为他没找到管道，那纯的是被图纸给误导了。不过我呢运气还是比较好的哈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观看。